千万不要往冰箱里放这3种东西了，小心肝癌找上门，赶紧看看防备起来吧。大家好，我最近就是看到这样一个新闻就是说有一家3口竟然就是先后查出这个肝癌。奇怪的是他们平时也没有什么不良的习惯，后来就是研究经发现吧，就是他们家这个冰箱里边一直存放着这3种食物，慢慢的这个食物就是时间长了以后变质了，产生了这个致癌物质。赶紧看看你家这个冰箱里边是不是也放着这3个危险的致癌食物咱们大家看完以后呢，赶紧点赞、收藏、转发一下，让更多的朋友都知道。如果冰箱里边有的话，赶紧拿出来，赶紧看看你家有没有这3种食物吧。有的话直接拿出来，不要再放在里边了。那么第一类就是腌制食物，比如说一些咸菜酱豆子酸豆角腌的酸白菜腌的萝卜这些食物，就是在这个冰箱低温环境下，它本身就是含有亚硝酸，是不是？它很容易转化成这个亚硝酸盐，是不是？这之类的致癌物质，这些物质就是咱们已经明确知道的这个致癌物了，吃了以后对咱们人体的肝脏有很大的伤害。此外呢，就是这个冰箱里面你保存时间长了以后这些腌制的食物也会滋生这个细菌还有真菌，这些微生物呢也可能就是产生这个致癌物质，是不是？所以我就是建议大家，咱们呢就是将腌制类的食品放在干燥处，就是阴凉干燥处嘛，是不是？像俺家这个腌的酱豆子，这放的时间长了肯定是不能吃了，一直放在这个冰箱里面放好几个月了，是不是？等一会儿我直接把它扔掉。所以咱们就是腌制的这些咸菜什么的赶紧拿出来，并且就是有的话尽快的食用，不要放冰箱里边了。第二个就是坚果类的，像坚果类的食物就是丰富这个蛋白质是不是很多营养？但是呢这个冰箱里面咱们都知道湿度很高，坚果呢很容易吸收这个水分，然后呢就是变软发霉，很容易产生这个黄曲霉素。黄曲霉素呢咱们大家都知道，这个也是致癌物质，对咱们的肝脏有非常大的损害。咱们呢就是以后不要放在里边了。第3种呢就是淀粉类的食物了。淀粉类的主食呢，咱们就是每天就是经常吃，有很多食物，比如说馒头面条子米饭咱们吃完以后就是直接把这个主食放在这个冰箱里边冷冻起来保鲜。就是你时间久了可能就吃出大毛病了，因为就是你放这个冰箱里边这个低温环境下，淀粉类的主食它会加速这个变质的，你这上面出现一些小黑点，这个小黑点可能就是黄曲霉素了，这个致癌物质咱们呢就是做的多了又舍不得扔掉，肯定都吃掉了，对于咱们这个肝脏有很大的危害的。所以我就是建议大家，就是每一次就是你们家有吃不完的主食，咱们就是不要放冰箱了，尽量就是当天吃完它，千万不要放冰箱了，第2天你再拿出来热着吃，是不是？